开了2个小时，现在来到了绕安。绕安停车还是挺方便的，像这样画一条线，一整条线画下去，然后不用精准的停在某一个车位里面，就整一条线，很长的一条线里面都是可以停车的。第一次来到绕安，一进绕安就感觉很好，为什么？因为风景很漂亮，真的很漂亮啊。那为什么今天跑来绕安呢？是因为下午要去拍琵琶，要到那个大巫山拍琵琶。然后呢，我小上先过来了，先来这边啊，要来这一家店，大水门卤肉饭。绕安县美食排行榜 No.1， 上过央视的味道中国，有三道菜是大家推荐的：卤肉、炒炸鸡跟苦瓜汤。这个大水门是什么意思、啊？我没抽烟，谢谢。这个地方就叫做大水门。我没抽烟，没抽烟，谢谢。这是一个围墙，这是一个水门。水门什么意思、啊？水门就是以前在这个雨季的时候，这边那个溪水会满上来，然后这边都会砸掉。沿着西边的路，每有4-5个那个像这样的砸的。这个比较大，就叫做大水门。大水门，它真的潮水会涨到这么高吗？会，雨季的时候，现在偶尔。它涨起来，你们怎么开店？这边就是。砸掉了，砸掉了，外面就是水，里面水就是。不会了，是以前。以前。现在一点。好。你什么是点的最热销的？都差不多吧。都差不多。好、哦。这个就是你们的卤肉，是不是？对。嗯、哦。那你这边的卤肉那个酱有什么特点吗？这卤肉。没有换酱油。没有酱油的，那为什么它是黑色的？卤色，自己弄的色。是不是上了那个什么味道中国？是不是？味道栏目，电视食材。哦。他们是自己找过来的吗？对，自己找过来。啊，小妹，这个鸡沙兰，不会的，都是机器啊，不会的，变色彩。好多人，太多人过来点了，老板都没空跟我聊天。看别人在这边点菜，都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在这边点一盘卤肉，然后阿叔呢，在这边就会炒一盘炒菜，那应该就是那个炒炸鸡了。我看大众点评上面有推荐3道菜嘛，一道是卤肉炒炸鸡跟苦瓜汤。炒炸鸡是下了什么东西啊？韩国油虾，海鲜。哦，就下了这上面这些食材是不是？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。啊。这边就是店旁边那个小巷子，然后大家都是在小巷子这边，就是摆着这样桌子，然后在这边吃。这家是不是很出名啊？对，中央二套的。你们是看了中央二套然后才过来吃的吗？还是原本就是啊？他们是广东回来的，我买了，非常喜欢。生意这么好嘛，而且又是波浪的，每个人都说好像吃不用钱的，所以好吃嘛，是不是？觉得才生意不用钱的。这就是刚刚讲的，它那颗有特色，用一个铁锅把那米饭装在里面，铜吧，上面加的什么？香芋头做的，生蚝拉的。啊，这一顿呢是6个人吃的。介绍一下我们都上了什么菜哈、哦？就一碟是他这边的招牌卤肉，然后一碟炒炸鸡，还有紫菜海蛎汤跟白菜煮那个鱼肉干。然后它这个卤肉呢，应该是猪脚卤肉跟猪肠。不过在这里哦，谢谢。挑它最肥的卤肉，他说这个是没有加酱油的，只有加卤包。卤肉的色是因为卤包的颜色出来的，并不是加酱油的。虽然说没有加酱油，但是也是有点，就是我们跟我们潮汕的那种卤猪脚是差不多味道的，也有点咸。他们几个第一次跟我一起拍视频，所以我在讲话的时候他们不敢说话，其实是不用理我的，我脸皮很厚的。我很好胖啊。刚刚介绍错了，那一块呢是猪脚，这一块才是它的卤肉。我刚刚已经小吃一块，超级的香。好胖哈、哦。哎，这个炒炸鸡我要详细介绍一下，它料下的料还是挺多的。这个有虾、有喝鱼、鳝鱼、菇、荷兰豆、西兰花，还加了胡萝卜、辣椒跟葱。哇，这真的是炒炸鸡，好多的料啊！这个是菠菜炒牛肉嘛，然后它这个菠菜呢，跟我们平时吃那种菠菜是不一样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这个比较结实。我们平时去菜市场买的菠菜，大家有没有感觉就吃起来会比较绵啊？一下子咬了就它就可能就绵了。但是这个很结实的菠菜。你们中午都是这么多人的吗？对呀、啊。一波一波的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晚餐了，是不是？晚餐没做了，那晚餐因为一个多小时就不算吃饭。
哦，这样子啊，那你们其实就是做过午餐而已哇。对，做午餐。哦，晚上来是没得吃的。对。那你们为什么不做晚餐？做不来，太累了。太累了。为什么？哦，那你们是四点钟就起来，要自己卤猪脚什么之类，做这些菜式准备。加工。哦，好，吃完出来了。不过中午点了太多的菜，那卤肉跟炸鸡都没吃完，不太好吃了，打包走。那我跟大家介绍一下他刚刚讲的那种闸口是什么意思哈，就是像发大水的时候，这边的河水会漫起来，直接漫到我们现在所站的这个位置，它就会在这个闸门这里用个什么铁闸之类的，会插到这个缝隙，这样发大水的河水就会被阻隔在这外面，里面东门街、东北街里面呢就没有水了，所以呢，它这个叫做大水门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上巫山去拍琵琶，那欢迎大家进入我职业去看我接下来这张的视频，拜拜，谢谢，再见。